周琦发文怒斥新疆队，表示对方从头到尾谎话连篇。近日，在新疆队宣布退出 CBA 的声明后，周琦第一时间发文回应，列出了新疆队的种种罪行。在对阵伊朗比赛前一晚，周琦就多次收到新疆陌生号码的恐吓与威胁，对方表示你哪里都去不了，豁出命来也不会让你走。在比赛紧急关头能够发出如此言论，真的是对中国篮球的侮辱。周琦还提到了新疆队多次出尔反尔，谋取私利。2016年，周琦远赴休斯敦火箭队，新疆队以假公章签订买断协议。 从中谋取私利65万元，这波操作骗过了NBA联盟和休斯敦火箭队，并且在周琦参加火箭训练营时，新疆队多次以限期归队的名义干扰周琦与火箭队的谈判进程。另外，在2017年 CBA 总决赛第二场，周琦手指骨折无法继续参赛，时任俱乐部董事长侯伟以同意开具澄清信为由。 要求他必须参加比赛，周琦无奈只好听从他的要求，最终拿下总冠军。新疆队的无理要求以及出尔反尔，彻底让周琦对球队失去了信心。就这样，双方近几年陷入了僵局。回头仔细想想周琦说的这些事，就不难理解周琦为什么不回新疆队了。周琦在澳大利亚 NBL 联盟打球，25万澳币每年，而新疆队给的工资待遇高，谁会放着事少钱多离家近的好事不干，去远走他乡孤军奋战呢？你们觉得双方孰对孰错呢？其实我觉得中国篮球的过去20年做出。 巨大的贡献，我们尊重他的决定，而且表示遗憾。我们现在的工作全力以赴的把联赛，把比赛带回到球迷的身边，这是我们的一个要务。